全面掌握国内外重要头条，专家分析，人物聚焦，黄光芹怕抢先报。朋友们，大家午安，欢迎收听 Pop Radio Pop 抢先报节目，我是节目主持人黄光芹。我们收听频率是 FM91.7， 每周一到周五的中午11点到1点钟播出。听众可以上我们的官网，我们的粉丝专页现在已经打开了，欢迎我们互动聊天哈。那也可以直接下载 Pop Radio 的 APP 线上收听，顺便也打上关键字，上 YouTube 收听我们每一集的节目。两韩峰会即将在这个礼拜五27号在板门店举行。那我们今天来连线台湾智库国际事务部的主任董思琪。董主任你好。黄芹姐还有各位听众朋友们大家好。对，董主任，我们就来一个会前会吧。是，好，没问题。对，请教董主任，三大主题哈，就是文经会哈，要谈所谓的缓和军事紧张，建构永久和平体制，以及发展两韩关系，这个所指的方向是不是朝向统一，还是只是又限在一定的范围之内？是，那对于两韩来讲，基本上统一是两韩都所坚持的目标。那其实不只是北韩，南韩也有设置一个所谓的统一部，所以你就可以看到他们对于统一是有一个很坚定的理念。那所以我们可以看到说，目前的这个会议呢，两韩都希望能够营造成好像是要迈向统一的一个前奏曲。好，那在这个峰会之前，我们都看到各大媒体哦都已经进驻在那边了哈。那我们把这个角色哈压在这个金正恩的身上哈，应该想必是镁光灯的焦点哈。那我们知道其后会有个川金会哈，大家在讨论说他只是有限度的提到说停止核试哈，但是并没有提到这个弃核哈。你认为说这个是还在这个玩吗？我们常讲说他手中的这个所谓的从一路走来，他的设局、他的目标设定啊、后来都达成了，您的看法呢？那我们可以看到北韩在其实进行他的对外的这个攻势上面，一直以来他有一个很坚定的步骤哦，他有三个阶段。那第一个部分就是要实现这个永和的目的，那第二个目标的话是希望能够跟美国直接的对谈，对，那最终的目标是希望能够促成两韩的统一，韩半岛的统一，那并且是在北韩的影响之下的统一。所以就这样来看的话，我们可以发现他事实上目前并没有真的他是宣布说我暂时停止做核试验，但理由是什么呢？其实理由就是他已经达成了第一阶段实质永和，所以他不需要再去推动这一个部分。那所以我们可以看到他接下来想要推的是什么，当然他最终是想要推到所谓的南北韩的所谓韩半岛统一，是，但是过程之中他现在的目标很有可能就是希望促成跟美国之间的直接会谈。那现在这个川普他也蛮高兴的哈，他在他推特一再的强调这个川金会，或者说两韩统一他有角色之类的哈。那可是有人讲说，川普这种作为如果想定哈，就是让步太多的话对民众难以交代，所以不要吹捧川金会，是这样吗？您认为？我觉得是这样哦，因为这个所谓的这个北韩的体制跟一般的民主国家的体制不一样。那民主国家的话，基本上它有所谓的其中选举、地方选举，或者是说还有这个大选啊，还有各种国会选举的一个内部的影响的因素。所以这个它都要考虑它国内的因素，而不是只是直接对外。但是北韩反过来，这种非民主国家的话，其实只要指导人、领导人说了就算了。所以说，我们可以看到现在反而是在这个美国总统川普这边呢，会受到很多的制衡。而这个制衡的力量呢，其实不见得是在于他的意志，而在于有很多时候是来自他于内部的政治的原因。所以我们也目前观察起来的话呢，事实上，他的这个他也是很重视所谓的这一个川金会，那他更重视的就是说，在这一件韩半岛的现在的状况之中，美国是不是能够充分的掌握主导权？那金正恩他有限度的，我们意思就是说，从永和在没有提到说终极要弃核，这个川普或美国民众他们可以接受吗？
那我们可以看到哈，那所谓的这个不再支持、不再坚持去发展核实验啊，或者说不发射导弹的这件事情啊，基本上是口惠而不实啊。为什么会这样讲呢？因为在一般来讲，对于这个非核化或者是说反对这个核武的这个进程里面呢，事实上他们所需要的是所谓的三种对于核的这种坚持。第一个是说必须要全面的。第二个是可验证性的，第三个是不可逆转的这个废除核武的阶段。嗯，但是在目前来看，这三种呢，我们现在都没有办法想象能够完全的发生在这个北韩的状的身上。所以在目前的这个状况上看来的话，那到我们现在比较要观察的是，那北韩对于这个核子武器的被检证的这件事情，能够让步到多少？那美国会到什么样的程度而所接受？现在有很多人比较担心的时候，特别是南韩的群众或是南韩的政界里面有比较担心的时候，美国总统会不会因为北韩放弃了这个远距离、长距离的这个核子武器的这个发射能力和导弹，然后但是还是永和。那如果说美国只是接受了北韩放弃的长程的打击能力这件事情，但是北韩还是拥有核子武力的话，那对于南韩的安全，还有对于东北亚的安全，对于南韩的某一些的这个团体或者是说民众来讲，还是觉得有所忧虑。是，其实主任，有很多人讲说金正恩哦，这个人不简单哈、哦，他用小成本玩大的游戏哦，甚至获得一个大的收获。可是难道就是说这只是一个小成本吗？先前的这个洲际导弹试射或者这个核试哈、哦，那还有就是说也遭受经济制裁嘛，对不对？是，我觉得他成本付出，您认为是小吗还是大？我觉得现在对于北韩的判断哈，通常是有两方面，一方面就是认为说北韩还有牌没有出，那另外一方面又觉得说北韩似乎可以出的牌都已经出光了。那其实最重要的原因就在于说我们对于北韩的资讯不足，但是即便是资讯不足，所以我们资讯不足状况之下要做理性分析或是理性的抉择会有所这个困难。但是我们用常理来看的话，北韩在这几年的这个发展核子武力，倾尽全力的去发展核子武力，的确是对于它的经济产生了一些影响。那更重要一点是，我们现在可以合理的看待，就是说联合国的这个制裁，以及对于这个北韩的这一个各国的对于北韩的制裁，的确是造成了某种程度的效果，才会迫使北韩在这个阶段，然后宣称就是他要放弃所谓的继续做核子的实验，来愿来做和谈。因为如果不是因为受到了外部的压力，或者是说经济上有所困难的话，到目前北韩在去年呢，大家还研判他的核武还未完，真的完成的状况之下，应该要继续去把他的核子武器把它弄得更成熟，发射得更精准。但是现在看起来并不是这样，所以我们可以合理的怀疑他已经付出了相当的成本。是，主任，在这个北韩金正恩这边宣称说会停止这个核试哈，其实中国、俄罗斯、日本、南韩都表示欢迎哦。可是川普这边有人在猜说，可能这个川金会延到六月中，不管什么时候举行哦。那川普开出条件说，他一定要达到契合才能换来这个解除制裁。那这样子的话，意思就是说，金正恩可能达不到喽。那川金会可能会是什么样的一个结果？我觉得现在其实压力并不是在北韩这一方，是因为北韩就已经表态出来，我现在可以跟你谈。那反而是这个美国这一方要谈到怎么样的结果才算是满意的，可能是要更伤脑筋。为什么会这样讲？虽然川普总统说他不惜一切，如果没有达到他所想要的，他会当场离席，类似这样的主张。但事实上，如果真的这样做的话，想必对于他的国内的声望可能会受到很大的影响，因为就代表说在外交上面，在一个会谈的中间呢，他没有达到他所想要的目标目的，那很显然会影响到他接下来的选举，所以反而对美国来说会需要更谨慎的来处理这件事情。是，但相反的，对于北韩来讲的话，他并没有什么好损失的。对对对，他现在已经他现在已经在等你们的回应，就是我现在就是这样，看你们要给我多少之后，我再来决定我接下来要提出怎么样的条件。所以看起来是北韩掌握了这个时间上的先机。好，金正恩他在这个北韩受到经济
制裁这么长段时间哦。有人分析说，如果他得到最大收获之后呢，他以后在国内他会打经济牌，甚至有人用邓小平作为他导师这个角度。其实哦，金正恩那时候要接班的时候，我看我至少我参加过一个节目，就好好的分析啊，金正恩跟邓小平一不一样？我那时候想说一样吗？可是看到这个标题又出来了，您认为呢？他怎么发展经济？那我们可以看到哦，北韩现在哦要发展经济和这个发展核武并行，这个是本来是就是列在他们的这个国家的政策里面啊、那这中间有一个很重要的关键，事实上他们在他们宪法里面就是明定他们是一个永和为目标的永和国家。嗯哼，那所以说你现在要废核，你是不是要先修改宪法？哦，那另外一个是说你现在要放弃所谓的核武去全力拼经济这件事情到底有没有可能？我觉得重点在于说拼经济的同时会不会危害到北韩的政权和他的政治的稳定度。那我们可以看到就是说像在南北在韩半岛上面，这个南韩和北韩虽然同是朝鲜民族，但是展现出非常不同的样貌。南韩是非常开放的社会，签了非常多的 FTA， 然后北韩是一个非常封闭的社会，到现在大家都还不知道北韩里面发生什么事情。可是一旦发展的经济，一旦迈向改革开放，就代表资讯会能够更简易更迅速的流入到这个社会。这社会会发生怎样的变局？会不会导致政权的这个危害性？会不会危害到这个政权？我想这应该是金正恩会比较仔细去考虑的一点。所以即便他会往经济去发展，会不会像是中国在这三四十年之间的这么快速的改革开放呢？我是保持着怀疑的态度。怀疑的态度。是，主任再请教哦，中国这次习近平的角色也值得万位哈。那可是今天看到一个新闻，就是说中方当然是看到这个两韩可能有一个开花结果，那以及后来的川金会，他会不会忧心哈？诚如媒体的报道说，蔡担心说两韩加上日本哈，日本先不谈哈，两韩可能慢慢是比较亲美的，那这样子中方不是这个白搭了吗？哈，这个做了一个和事佬之类的这样一个角色，那他以后如何自处呢？中方是。那我们可以看到的是啊，这个中国啊，在这个中间呢是绝对不会愿意缺席的。那特别是他一定会想办法增加自己在韩半岛上的影响力。那刚刚提到说这个北韩的经济的发展的模式里面呢，我想在之后呢，如果说真的要朝经济发展的方式去开发去改革的话，那他所效仿或者是说他所依赖的对象可能不会是美国，会比较会是像是中国这一边。所以他对于中国对于这个韩半岛的局势当然还是会有影响之处。但是刚刚这个光清姐所提到一点非常重要，当这一个的权力军事的改变啊，这个均衡的局势改变之下，那在韩半岛上的权力，那到底由谁来主管主宰？那这个也是中国非常关切的。不过现在的局势不见得对于中国比较不利，因为一旦南北韩迈向所谓的和平体制，那这时候驻韩美军的这个地位和正当性就会受到考量。那在这个接骨眼的时候呢，当这个驻韩美军持续在韩半岛驻军越来越困难的状况之下，那到时候美国势力说不定也会因而要后退到所谓的日本，或者说所谓的第二岛链这个部分来。那如果是在这个状况之下的话，不见得最后的结果一定会对中国不好，只是在这个过程之中的确会让这一个中国很直接的会接受到受到美国影响的势力。那可能是中国会必须要考虑的部分。是，老师想请教哦，就说北韩真的能做到和平，这个所谓您刚刚讲的这个和平体制吗？他有这个体制吗？应该这样讲哈，就是说我们当然啦，我们往现在虽然是在迈向和平的体制这个去推动的过程之中，我们还是不能忘记历史的教训哦。那历史上有两个这个分裂国家的关于这个曾经提出过所谓的和平协议哦，一个是在1973年的时候，这个南北越哈，那时候越战当时呢在巴黎也有一个巴黎的合约哈，那希望说能够让大家能够进入和平体制，之后美国就撤军了嘛。那我们后来看到的结果就是最后就是后来就是南北越被南越给统一了嘛，那最后变共产体制，然后之后数百万的人然后受到了这样子的这个人命的伤害。那另外一个例子是1990年的时候，在南北越门啊，
南北的也门那边哈、哦。那本来也门呢也是希望在1990签订一个和平的协议，结果这个和平协议签订之后呢，也不过过了4年之后，在1994呢，双方又开启了战事。但是我们可以知道说，光签订所谓的和平协议，并没有办法能够带来真的和平，而必须要靠这个周边的这一个所谓的国际情势的配合，还有周边国家的权力的合作，以及这个当事国的国内政治的稳定之下，才有可能会达到。是老师最后想请教哈，就是这次媒体也是大阵战哈，那至少对南韩的记者来讲，他们首次哈，或者说很少数的可以跨境采访，就是当金正恩还没有走过这个界限的时候，他们可以到北韩这方来进行采访。所以我问这个起始点，就是说您预估27号我们会看到什么样的一个场面？是，那当然了，我们这个做政治学研究的话，通常都是做事后研究，是，还要做事前的预测哦，这有点困难。嗯，但是我们还是可以想象哦，任何的会谈哦，如果一旦决定要做，那它一定会有一些很漂亮的场面出来。嗯，然后同时也会抛出一些大家无法拒绝的一些议题和成果。但是更重要的一点是，要达到这个目标，绝对不是当场谈出来的。嗯，重点是在于在那之前，对，到底有哪一些斡旋，然后经过了哪些讨论，由谁和谁碰面之后，造成了哪些的结果。嗯，所以我们可以看到的是，最后27号我们看到的一定是一个很漂亮的南北韩哦，好像这个迈向统一的路上，然后打和气，一团和气，并且好像宣誓要共同来为和平，来营造和平契机的一种场面。嗯，但是事实上能够做到多少，能够做到多远，还是需要看他们跟周边国家之间的这个调和顶赖以及联系之后所造成我们才能来判断。好，今天非常感谢台湾智库国际事务部的主任董思琪，而且希望董主任在礼拜五你已经被其他媒体抢走之前，能够再继续保持跟我们这个热线。好，我们也来个热线好不好？谢谢董主任。 好的，好，谢谢。好，我们休息一下，我们等一下来专访才闭光出来的民进党的吴秉睿委员。怕抢先报，欢迎回来我们节目的现场，我们今天有请当事人邀请的是吴秉睿委员。吴委员你好。光子姐好，各位听众朋友大家好。委员，先前您所谓的闭关是指不接受媒体的采访吗？大概一个礼拜的时间了。一个礼拜时间，立委职权还是照常行使哦。对。那有些媒体在这一段期间，因为可能你没有表述你的心情，那还有独家内幕说你因为打不过你的老师傅啊苏贞昌，所以你心里感受很受伤，你的这个心情可不可以跟我们描述一下这段时间？事实上这个媒体没有访问过我呢。嗯，啊，他是自己猜测的吧。我想想必这样。我觉得因为其实很复杂，那个不是光我跟苏老县长的比较的问题。嗯，因为是跟对手对比，那我也没有觉得很受伤，因为我举个例子，我的人生，当然我像我们以前那个年代就是要考试嘛，嗯，然后念好的高中啊，念好的大学，然后念研究所，然后出社会，当时的那个科班的观念就这样。嗯，那我一向考试是都还录取不错的学校，但是也都不是顶尖的哦。所以像我是念高中是念成功高中嘛，嗯，那大学是念政大，当然政大不错了啦，是不错啦，嗯，对啊。但是我说的是不错的学校啊，但是都不是最顶尖的嘛。对对对。所以你如果说人生的过程中有很多事情不能够完全尽如人意啦，嗯，那很可能我们是目标100分，啊，可能事实上得到的是80-90分。嗯，其实我们也是接受啊，嗯，那何况政治这一条路变数这么大，嗯，啊，这个我当年投身在这其中就知道了。所以我是觉得这个我好比做一个比喻啦。嗯，最近有人问我说我的心情，嗯，就说咱台湾人讲顶你来控你的红毛，嗯，啊，你被控麻的时候火候要够，嗯，肉才会香，嗯，然后那个脂肪才会甘甜嘛。嗯，那但是那个火候很重要。对，那我认为这一局就是我已经开始在控马，控马，文火，对，但是火候还不够嘛，火候还不够，所以就是这一次没有的话，那就是继续努力，看下一场有没有机会。是，因为您知道，就算没有选新北市长，我目前也还是立法委员，当然，那也还是可以在政治这条路上面为民服务，也可以做一些事情，是，那还可以继续累积我们的能量啊，所以我是觉得心态上面转念很重要，如果你一直去纠结在那一个点，嗯，然后就放不开，当然心情就会不好。嗯，可是我是觉得
这个对我来讲没有很大的困难了、啊、反而是有时候支持者我要 回过头去安慰他们了、啊。嗯，他们的情绪是你也跑了一年了，对，有一些相当辛苦，有一些地方的朋友跟地方基层的这个干部跟里长，他们会说啊，委员啊，你就跟我们这么好，那你就跑这么久了，为什么不是你出来选、嗯、我们有时候也要回过头去安慰他们、嗯、就是要讲我刚刚讲这个，他说有在努力啊，我也一直在很努力，但是显然这次还不太够，那我们就继续努力嘛。嗯嗯，当天你发出脸书，你可不可以讲说当天呢心情是不是比较受到冲击，家人呢？其实不是当天，是把那个结果表示而已啦，大概前几天就有感受到了。因为为什么呢？国民党他们的人选是4月6号会决定嘛、嗯、那大概4月4号5号左右，总统那边就打电话约我要在官邸见面啦，你就心里有准了。那我那时候是、嗯、我自己是推算啦、喔嗯、因为国民党的人选出现之后，民进党这边的压力就很大。为什么？因为你如果迟不提出人选，民进党支持者会很反弹，会有焦虑、嗯、就好像现在台北市一样，现在台北市的民进党基层是一片的浮动了、啊、那、嗯、大家都觉得说你不赶快做决定怎么行、嗯嗯、所以你如果台北市也不决定，新北市也不决定，那个压力就更大，因为那个加在一起不是一加一的、嗯、真的真的爆炸了，快爆炸了。对啊，所以我是认为说，我自己也算说，以我自己本身的判断说，这个党也有党的动作，嗯，所以四月七要约我，大概就是要谈嘛，嗯，那我大概在三月底四月初有做了一个民调，嗯，我自己做的内部参考的、啊，是，那我就知道说，那这个看起来是大概是还有一段差距，就我跟。嗯嗯，这个国民党的候选人之间有一段差距，所以我心里大概就有谱。嗯，那所以这个在约我见面的过程中，就把这一段一年多来的努力大家聊一聊，然后对未来的局势交换意见。嗯，大概就是蔡英文总统嘛，然后洪耀福秘书长、林锡耀当时选对会召集人，还有我们四个人。嗯，他就聊，我也很能了解这个主事者他们的态度啦。嗯。嗯，就主事者的角度来讲，你如果了解他们的角度来讲，说他们就是希望能胜选嘛，要提一个他们认为最强的人。那谁是最强呢？困难就是怎么判断。嗯，你没有办法一一去问，所以你能够凭借的就是一个民调。嗯嗯，所以有人问我说为什么进行民调，我觉得说我们将心比心，假设我是主事者，那我不信民调，有判断依据，我要信什么呢？可是我还是有一个根据啊。你来过我节目也几次了啊、哦？我那时候一直问你民调，你那时候有个说法是说，大选的时候蓝绿分边嘛，是哦，这个选票会凝聚嘛，好，所以看民调你只是参考而已啊、哦。是啊，是参考。后来你还是依据民调，因为你想，如果今天就是确定是提名我的话，嗯、我觉得绿营的凝聚，然后慢慢会回流，所以最后大概会变成对决的情势，因为还有七个月。可是党的立场是他大时候已经必须要做决定了。真的，嗯。他既然必须要做决定，我们要了解人家的想法，因为我们不能只光站在自己的立场想嘛。嗯、也有很多人跟我讲啊，说诶、欸、我认为只要提名你之后你有一拼的机会啊。嗯嗯。那当然这个是感谢大家的鼓励啦齁、嗯。我们也很愿意相信说希望是这样，可是这个没有办法尝试。嗯。因为这东西是不得的。这个选下去就是选下去。你认为说新北市如果在你身上丢的话，那个引起的政治效益，那因为看县市长选举、啊、也不是在我身上丢，是我挑战没有成功、嗯、因为现在是新北市是国民党在执政、啊、当然对，就是说以现在选情分析，有人就讲说新北市是重中之重，民进党绝对不能输，因为台北市如果离让或者说局势不好了，就看新北市他可以一白遮几丑，就说如果县市长连任的哇，哪一个县市掉了或者是直辖市掉，那就靠新北市啦。是啦、啊、但是我是说我的看法是说这个东西没有办法去试验嘛，对，因为我们你不想赌，不是党中央不想赌，也不想赌、哦、党中央不想赌嘛，嗯，你主事者怎么会想赌呢？主事者如果明明知道有好几个人的民调有人比较接近、嗯、有人差不多、嗯嗯嗯、对，然后不去提名那个比较接近差不多、嗯、然后反而提名一个差比较远的、嗯、主事者他面临的第一个问题是为什么提名他，他就必须解释啊，对的，因为这次也是党中央出手的嘛，是，这 对他们来讲很困难。我的意思是说，我很努力，我也很认真，我也有很多的支持者在鼓励我，但是我也必须了解人家党中央主事者的态度、嗯。他们希望能够把新北市拿回来，让新北市将来可以继续发展，能够进步的比较快一点、嗯嗯，这是他们的想法。
所以这是为新北市好，嗯，那也为民进党好，嗯，所以我也不能够光是很自私的站在自己的立场想。那那一次你说四个人吗？是，你先前做的是你自己做的，可是现场有一份民调，你可以跟我们说明一下，跟后来我们看坊间看到的那个民调一样吗？不是说现场有一份民调，是我知道有一份这样的民调，你有看到吗？哎，我知道了。你知道？哎呀，那我就用知道来跟我们大概讲一下。因为跟我做的自己也差不多了。那输跟猴真的那么接近呢？大概差距？我做的啦哈，因为事实上，因为我那个不想公开，所以我不用特别讲。两个人的差距几乎就是在误差范围。误差范正负三，误差范围就是在那范围内了。那是党中央做的吗？我知道的那党中央做的那份民调跟我自己做的差没有很多啦，就大概都是在那个两份民调了嘛，至少哈。但是那个时间会有一点不一样，就是说323是一个时间点，嗯，但是你在四月初做又是一个时间点，嗯，因为大家知道你如果越接近他初选的时间，嗯，因为大家都会鼓励自己的支持者在家里接电话， 嗯然后尤其是要即将要民调的时间，大家会比较有那个意识，嗯，所以可能在家里接电话的机会会大一点，嗯，所以那个我认为那一段时间跟刚宣布的时间会有一点点偏差值。你认为输会比较高，那时候会吗？也不是这样想，嗯，我没有去想谁比较高是比较低，因为现在离选举还有七个月，那个都还早。但是三个人比起来，假设是三个人比起来，苏贞昌最高，这是一个固定的趋势，对，而且这个中间的差距跟另外两个人哈的差距是有意义的。嗯嗯，那我是觉得那个都过了就不用再谈了啦，嗯，确定就是明天党中央就是征召苏贞昌了嘛。嗯嗯，那我个人是认为说现在离选举还七个月了，现在谈都还太早，中间会发生什么样的变数都还很多。嗯好，嗯，所以如果比较接近的时候谈，我现在跟你谈的是说，嗯，在人家大家都知道，比如说国民党4月6号要做民调，嗯，那你如果4月5号，嗯，4月4号做的就不太准，偏差会稍微大一点，因为那时候大家都知道国民党要做民调，哦，所以会那个心态会比较高。第二个就是刚提名的时候做也不太准，因为刚提名的时候会有一些声势，什么媒体报道那几天的那个媒体的曝光度能见度会比较高，嗯，所以那时候做也不太准。嗯，我个人认为说，如果你要测最近的民调，大概就是两党都抵定之后两三个礼拜之后你再做，嗯，那个偏差的那个幅度会下来一点，嗯，那时候的参考的意义比过去这一两个礼拜做的要高一些。我以为那你的部分就是说你看那个民调你就没话讲了，就我确实是输人家，嗯，输人家。那现在问题有两个哈，嗯，那第一个就是说侯友宜他们自己做的，嗯，哦，或媒体做的苏贞昌并没有那么接近，这第一个问题。第二个问题，嗯，这个就是有人可能自认为是躺着都中枪了哈，因为假设我是尤锡坤，哦，他没有那么明确表态，但是看那个市议员有一些动作挺油的这些议员，可是如果他被迫就是因为可能党中央跟你说服哈，哎，就提到一个民调，而他差距是比较大的，你可以领先我一段差距哦，领先你很一大，你可不可以比较更接近的讲，我现在这样讲，因为他觉得受伤啊，你们干嘛？你对啊，你们这样打断我啦，这也是我今天为什么不太再愿意再谈民调的一个原因。我们也避免伤害到别人嘛，哈，不能说因为我们想讲什么话，然后都不去顾虑人家的立场。是，所以我现在的讲法就是说，我自己的部分我确实是输人家，而且我是苏院长也输尤院长。有到两成吗？像媒体有时候，有一些数字。我刚那个数字，我想就不用再不用再琢磨了。那现在是这样子。国民党做的民调就有我刚刚讲的那个问题，因为他4月6号自己做民调，嗯嗯，然后国民党的支持者都知道他们那一天要做民调，嗯，4月的4号到6号，那这三天国民党的这个支持者会在家里等电话，嗯，因为周锡玮、侯友宜跟金介寿三个人都在拼嘛，嗯，那当然三个人在拼，他们的支持者会在家里期待说能不能接到电话民调，嗯，然后讲一声说，我譬如说我支持侯友宜的，嗯嗯，我支持这个周锡玮的，嗯嗯，希望看看能不能助他们之心目中人选一臂之力嘛。嗯，所以那三天做的民调是最不准的。嗯，你以我们民进党也一样，我们民进党最近不是一直在做民调吗？嗯嗯，尤其是有一些议员在做民调，
你看那个高嘉瑜的民调说高达四成多，哎，就要一个人抵三个人了。对啊，但是他票开出来有可能四成多的选票，不太可能，是不可能。对，所以那为什么会这样？就是因为有一些组织力在里面发挥的作用。嗯，很多高嘉瑜的支持者可能就觉得说，哎，那既然这一区我是支持高嘉瑜，那高嘉瑜既然在做民调，我要留在家里等电话。嗯，那这样子，所以那个抽样的那个偏差值会比较大。喂，那这份民调如果是尤锡坤尤前院长看到的话，足以劝退他吗？那个就不是我的工作了，不是你的工作，这不是我的工作，是党中央要跟他谈的。嗯嗯。好，那尤院长，党中央的讲法是他一月多就跟总统表达他不选了。嗯。那我也不太了解为什么后面，有一些议员还有一些立委有这些动作了哈。嗯嗯。那这个有的时候我们也没有办法，既然已经过了那一个时间点，去想要了解那个过程也，其实也变成并不是那么重要。嗯。所以我们可能就不谈了。嗯。那他一月就跟总统讲说他不选了，嗯，那所以照党中央的说法就是说，那既然你这样表明，所以我们原来的规划就不是你了，嗯哼，那所以如果是这样的逻辑的话，那这样就他应该会接受吧。OK， 好，我们休息一下，进入广告，我们再跟吴秉睿委员来深谈。资讯爆炸的时代，更好更快的新闻选择，黄光芹带您抢先直击新闻现场，哈，抢先报。欢迎回到我们节目的现场，我今天专访是吴秉睿委员。委员，后来的民调大概都是撤苏院长、尤院长跟您本身嘛，哈。我自己有撤过一次，你自己是也是这三个嘛，哈。嗯。那侯友宜大概过半是有的嘛，一些坊间民调不是对我的时候有了，对啊，对其他人就不见得有。哦，就是你们一对一的时候，对，因为我们那是对比式的嘛，对比式民调，因为可能是我的知名度不太够吧，侯友宜的知名度在。民调里面看起来大概都有九成出头嘛，嗯，但是我们的知名度大概将近八成而已，所以本身就是如果是我对他的时候，就看那一份民调的状况的话，嗯，是绿营有一些支持者会支持侯友宜，嗯，所以那个差距会拉大，嗯，但是如果民党内很这个知名度很高，然后也是大家所接受了政治人物来对比的时候，因为那个绿营就绝大多数都回归，那这两个人的民调就差距就缩小了，而且就是随着不同的人缩小的程度不一样，那甚至有到几乎接近了哈。那这里面我是自己这样对比，因为我也不是民调专家，坦白讲不是民调专家，我是看到媒体报出来的民调跟我自己做的民调，我发现一个最大的差距是我们做的民调那个绿营的支持者跟蓝营的支持者那个比例不同。嗯，怎么不同？我看到的那个民调就是说蓝绿比有很接近的，嗯，也有绿营比较高的，嗯，也有蓝营比较高的，嗯，那个就影响到民调的结果。是，你如果做到那一份民调是蓝营的支持度比较高的民调，嗯嗯嗯，因为他们不会只有问一个问题，他会问说你在政治倾向上的什么问题，那个大概侯友宜都会领先。但是如果你做到那个民调是绿营略高于相当或是略高于蓝营的这样子的民调的时候，反而有时候侯友宜还落后。哦，所以当苏院长跟侯友宜副市长在做比较的时候，嗯嗯，其实我是觉得机构效应是会有的。嗯 嗯， 嗯，因为看谁家做，对哪一家做，因为很奇怪，这一点照理来讲说，如果您取样的标准都是一样，应该蓝绿的表态基本上会有差距，但是那个几乎要在误差范围内，就是说，假设你做第一家做的是25比25。第二家你可能是24比26，第三家你都是23比27，而不是有很大的这个起伏。嗯，可是我看到了几份民调，就是那个蓝绿的支持度比例，嗯，我觉得相当压抑了。那当然，因为这个政治是变化的嘛，我们也不能说现在的蓝绿比例到底是怎么样。嗯，但是从过去几乎在新北市，我是觉得蓝绿比绿应该略小胜于蓝。好，委员，之前那个蔡英文主席曾经给你一段时间，是，就是你已经在控吧嘛，哈，对，你的再给你一段加热的时间，是，设定是三成嘛，对不对？没有这样子的基准。哦，坊间报道是说有一个三成，对，有这样的报道，嗯，但是我觉得那个是猜测的了哈，因为那时候有一媒体公布过我的民调大概接近两成，嗯，然后我那时候对外都是讲说我现在民调还不够高，我希望大家帮我冲民调，嗯嗯，那我如果民调拉高，嗯，党中央提名我他会比较正当性高，然后也名正言顺，嗯，所以我那时候有曾经有出现这样子的论点，嗯，那在出现这样论点的时候，可能就有一些记者他就会猜说，欸，那你的民调高到什么程度，嗯嗯，所以有人就给我设定三成了，其实
其实并没有这样子的设定，并没有那样设定，但是至少你比以前一成多，其他媒体做你大概，据我私下了解大概两成多了，其实有很长足的进步，包括知名度，包括你的支持度哈。从我开始跑的到后来四月这一次的民调的这一年多来，我的支持度大概增加了10%左右。哇，对你本身政治的这个加温哈，其实对，然后知名度大概从58%拉高到78%，大概增加了20%。其实你知名度已经够高了。不，你要知道，像这样子大的这个选举，重要性的选举，知名度越高越好。这个是等到参选下去，知名度才知道不是问题。为什么？因为你选到最后，大家已经问说那哪两个人在选了、啊？所以对对对，就李锡坤嘛，N年前的，对不对？对，如果你真的选党了，对，如果你真的参与了那一次的大选，而且是政党提名的，基本上你到选完之后，知名度就没有问题了，就一定会到达90%。但是问题是在初选的竞争的过程中，我们你想想看，如果他根本连你都不认识，他怎么可能表达说我要支持他呢？所以那一段就会变成是空白。好，魏源，你自己是作为苏贞昌的嫡系子弟兵啊、哦，你后来就说。当然你跟你先前接受媒体访问的时候讲法是一样的，如果输出来会有比你更好的，你愿意让贤吗？其实这个你都没有变过，可是当时一年来都举着你的手一直强力帮你推销的这个苏贞昌苏院长，最后是他出现、哦、那当然是你的感受是一个，第二个你认为党中央这个劝他出来的这个过程、哦、你觉得困难吗？还是苏院长他本身的意愿你可以跟我们说明一下？我觉得是这样子啊，因为我对他非常了解哦，他对新北市有一个非常深的感情。因为你知道他在当年在当台北县长的那两任哈、哦，以及他当完之后，几乎台北县民都很肯定他的施政，他到处都有他的政绩啊，好像渔人码头啊、巴黎左岸啊，然后博物馆13行啊，莺歌陶瓷，然后这个黄金博物园区，对，那整顿了很多的东西，然后包括二重疏洪道、大汉溪旁的垃圾山，然后做了非常多的湿地重划规划，如数家珍。他真的是做非常多，然后解决大绝大多数新北市的水患、台北县水患都是他解决的，所以县民对他有肯定，就是理所当然。但是你就知道，那就是一个正向的互动。他也觉得说，县民给他很温暖，市民给他很温暖，然后他也为他的市政为荣。那市民也觉得说，哎，这个老县长过去政绩表现好。所以他市民对他的推崇度都很高，所以我是真正知道他对新北市感情非常深的啊、所以当年我是认为说，如果要劝他，可能是要从对新北市的发展好这个角度发展感情，对，就是说这个占最重要的比例，第二个比例才会是其他的问题。好，这个我们先休息一下，我们再回到我们节目现场。怕抢先报。欢迎回到我们节目的现场齁，我专访是吴秉睿委员。委员，这个有一个感慨啦齁，我想很多人也撰文，包括我本身有感慨，就是说苏院长毕竟做过院长了，他2007年总统初选他落败，是、哦、他也搭档过副总统的参选，然后他已经退休了，他女儿苏巧慧也出来了，是，那本来是握着你的手希望能够替你辅选，就现在倒过来哦，大家的发出的感慨就是，为什么这一次民进党的像林中壮代的这样也有历练的哦，相当多连任的这个立委，为什么没有办法顶上去呢？我觉得是大环境啊，我觉得我们这一次的选举，我自己觉得了，这是我自己的感受，跟中央的施政大家的支持看法也有很大的关系啊。你觉得还是跟大环境所谓的中央执政有关？因为我觉得一个市长选举，我给他分析大概有三个层次。第一个是中央执政到底做得好不好。那这中央执政会当然会影响到这个整个投票的表现。再来就是市政府的，你的施政好不好。这个会也会影响。但是它影响的程度可能比中央的稍微小一点。第三个才是你候选人个人的条件跟个人的特质。那这三个的比较上面来讲，我觉得现在其实这一次民进党的参选县市长人都会遇到一个问题，就是说，中央的执政到底表现怎么样？那你如果过去领先很多的地方，当然是就算这个稍微不如意，还应该还是可以过关。但是如果有一些比较接近的地方，就会比较辛苦。那选票还没有开出来，不知道。那未来这个七个月，又不知道到底施政的满意度是会增加呢，还是会减少？这个都在影响这个选举。那中壮世代并不是说没有机会，而是要上战场之后才能够表现出他的战斗能力，要经过大战
大选的选战。对啊，但是就回到刚刚的问题，说因为这个不能试验。嗯哼。好、哦，那党中央现在就是认为这不能试验啊、嗯嗯哦，所以他们也不打算说利用这一次的选举去培养新的人。嗯。哎，这个战将的想法。嗯。那或许时代不一样，现在也不没有办法说。一个人出来他就变战将、嗯、因为现在我觉得现在光以媒体来讲他这么分众、嗯、要处理这一块就很辛苦，至少这一局啦，这一局就是这样子、嗯、明摆着好。那这个阿扁前总统、嗯、他有个新勇哥物语嘛，是他都会东一下西一下，他会看他自己择定不同的主题，可是他最新的他是认为说苏贞昌出来会赢吗、哦、他提到了一个其实就是钟摆啦，通常、嗯、总统大选民党赢了嘛，哈，蔡英文当选了。他认为像新北市苏贞昌去选，他结论应该会输。他这种看衰的这个说法，他钟摆是看了几个年份哦，嗯，他是因为举证要证明这件事情嘛。可钟摆不是最近几年断了？不是，嗯，有些年不是像他讲这样啊。2008年马英九总统不是大胜嘛、嗯，嗯，他。那接近2008年那一次的县市长选举，他的文章里面就没有提到啊。嗯嗯。那一次县市长选举还是国民党也是赢很多、啊。是。对不对？所以我是觉得，并不是每次都钟摆、啊。嗯。哦，那过去几届的总统第二任的任期被批评的声浪很高。嗯。哦，你看，无论是马英九，嗯，李登辉总统说也有那样的状况、啊。对。再来是陈水扁的第二任。嗯、对。马英九的第二任，是，所以那个最大的钟摆都是出现在第二任时候的那个县市长的其中选举。你认为还没到？那这一次，嗯，是不是马上？是不是时间缩短了？嗯，以前那个钟摆，如果以勇哥物语的想法是，嗯，出现在我讲的这个总统的第二任嘛？嗯，那这一次因为蔡总统才刚上任，还没到第二任，嗯、是不是这一次就出现钟摆、嗯？这个选举是没有人讲得定的、啊，是这一局尤其嗯未定之天啊。但是当然，大家知道陈前总统他是一个对政治非常高度有兴趣的人，他很想在政治上发表一些想法跟看法，这个我们尊重啦、啊。那每一个人都可以有他自己的想法嘛，这就是民主政治。嗯，不过我们身为局中人，我们就是要拼命努力啊。嗯，我们也没有办法去。有的变数如果不在我们身上，我们去怨叹那么多没有用啊。委员，最后只剩两三分钟了，我们速度快，协助我快问快答，就是第一个，你认为你的模式会不会发生在台北市？我的模式发生在台北市，意思就是说姚文智会不会步上你被劝退，或者说其实我要问的就是自提或者是礼让。我觉得机会一半一半、欸、你觉得还是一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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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哦、这个取决于党中央的态度啊。嗯，是。那昨天我遇到姚文智，他跟我讲一个观点，我觉得我很接受。他说赶快决定，如果不礼让就进行初选。你认为是在游行之后有没有一些改变？嗯，游行是让党中央知道说其实基层反弹的力量是很大的、嗯、你也感觉到了嘛，感觉得到。那第二个就是陈菊他以后跟你、哦、你们当然是这个辅选苏贞昌的核心的干部，那你觉得陈菊他现在是总统秘书长，最近也在讨论嘛，他如果跳下去辅选或扮演主委这个角色的话，你觉得有没有逾越分际？我个人是这样讲的，因为这个有没有逾越分际就是涉及有没有使用行政资源的问题嘛。嗯嗯，总统府秘书长没什么行政资源，但他角色分际呢，历来阿扁讲没有总统府秘书长去做像陈菊这样的一个角色。有啊，廖僚也就当过胡志强的这个总督导啊、嗯嗯嗯、那一样是竞选总部里面重要的职位。跟国民党比吗？不是说跟国民党比，我的意思是说国民党要骂人之前、嗯、先把自己的后院擦干、嗯嗯、那个处理干净嘛。陈、嗯、菊、嗯、的这个人事案到现在也还没有定、啊嗯、我觉得这主要是要希望他的高人气跟他的高人望能够来帮忙这一局、嗯嗯、因为这一局真的很困难，大家知道这一局不是那么好选，所以希望所有的力量都能够加进来、嗯、那如果这个加进来才有好处，其实就非常手段了嘛、嗯、哈。然后最后一个问题就是说，有人就讲说蔡英文主席主导这次，毕竟您那时候面对的是他，如果双北皆输、哦、那至少柯文哲也不是民进党的了哈。如果新北市选输的话，他要不要负责任？他负什么样的责任？这个是民进党过去有一个说法，就是说啊，如果败选的话，党主席要负责了啊、嗯，或是说怎么样的人负责，这没有关系。就是说，所谓的胜败不能够光以两个地方为准，嗯嗯，因为要以全部为准。我举个例子，新北跟台北过去也都不是民进党执政啊。嗯，如果民进党这两个地方没有办法继续执政，其他的地方有执政的地方能够维持，甚至有的地方可以突破，嗯嗯，至少是平盘以上、嗯哼，所以不能一概而论，你要看其他地方选的怎么样，再加上这两个市选的如何。好，今天非常感谢吴秉睿委员，谢谢吴委员接受我们的访问。好，谢谢光馨姐，谢谢。